台湾养鸽、赛鸽盛行，但是你知道吗？根据非官方统计，每年至少有40万只鸽子被弃养放生，而那些被放生的鸽子都会停留在住家、大楼、工厂、学校等。高雅洁白、平和温顺，是人们平时对鸽子的印象。相信很多人不知道，这些和平使者中隐藏着致命真菌的健康杀手。鸽粪中含有新型隐球菌，吸入或食入带有隐球菌的尘埃，会引起脑膜炎、肺病、皮肤病及败血症等。轻则造成人类皮肤过敏，重则经由呼吸道的吸入，甚至会导致死亡。其中最常见的是隐球菌性脑膜炎，约占80%。看到这些，你还觉得鸽粪没有什么吗？及早预防，及早解决。我们采用高空绳索吊挂技术，即使用高密度防鸟网来进行安装。多高的大楼、多窄的巷弄都能解决。秉持着不伤害、不杀害的信念，和平地解决鸟害问题。如果您有鸟害问题，欢迎立即来电洽询台湾鸟害防治中心。